番茄容易长皱纹就不美了。哎呦，谁教你的这套？什么时候我教的？我什么时候偷亲过妈妈？又是你，干嘛打我？因为你欺负我周爸爸，你是坏人。你果然是敏慧的儿子啊，说话就会惹人生气。你为什么说我妈咪？不许说我妈咪不好。你再打我一下试试。我的妈咪，我来守护，动感光波。替你爸爸妈妈教训一下你。还不投降？我是不会输的。我妈咪说了，我是超人，超人是不会认输的。超人？那我就是雷神。你不信？不信你看。你这是？心脏手术，现在信了吧？我妈咪说，只要有心脏病的孩子，都是被神仙选中的，有超能力的人，所以我就是超人。你妈咪说的对，我们都是被上天选中的人。好了，我投降，我输了，我收回我刚才说的话，你就是无所不能的小超人，好不好？那我也勉强原谅你欺负我周爸爸啦。你爸爸不是说他是最好的心外科医生吗？那你的病一定能好起来。他不是我爸爸，他是我周爸爸。你会说不能搅错。那你爸爸呢？我妈咪说了，我爸爸去了很远的地方，可我知道那就是死了。你们大人哄小孩子的时候能不能用心一点，谎话都没有新鲜一点的。叔叔问你，你生日是哪天？你还记得吗？我的生日啊，萱萱，辛总真巧啊！我们不打扰你了，走，萱萱。孩子生日是哪天？你这个人还挺搞笑的。我儿子生日哪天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放开，萱萱，咱们走。哎，先生，这个枪麻烦你结一下账。和我有没有关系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回答我。你放开，心情。你放开敏慧，你这个放开，你这个坏人。回答我。你放开。你干什么？放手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和你没关系。辛总，请你自重。周如静。我知道你在怀疑什么，还有半年才是全全四岁生日。敏慧，我的生日是……你的生日就是半年之后啊，你忘了？
也就是说，也就是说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行了吗？行了吗？我们可以走了吗？全全走了。哼，周爸爸，我们走。啊，快过来，全全，走。来，小心。没事吧？没事。我今天跟了普华一天，他先是去看了车，之后又去买了名牌腕表，最后还给自己太太买了钻石项链。这么多高额的东西，他应该负担不起。敏小姐和我说这些干嘛？你不也在跟他吗？你跟他肯定也是想知道他到底有没有收观潮的钱，对吧？刚刚的电话你也听到了，一定就是林旭月打的。然后呢？邢总，我们联手吧。你凭什么认为你有资格和我联手？因为我投 Mist 一票，只是出于我的专业性，而不是代表我忘了你几年前对我做的事情。真记仇！我当然知道你这么做是为了蓝鸟的利益，那你就更应该跟我合作了。这件事情又不是只关系到蓝鸟，也关系到百安和我的 Mist 的项目，这事对我非常重要。好啊，那就各凭本事吧。你了解林希月吗？我跟林希月是同一年进入观潮实习的，我们俩一起当了同事两个多月，我对她非常了解。至于普华，在你来之前密子的项目我已经跟了大半年了，没有人比我更清楚情况了。这也是蓝鸟第一次在滨城公开招标吧？你也不想出什么事情影响到蓝鸟的声誉，对吧？那既然我们的利益是相同的，为什么我们两个不联手合作，一起尽快解决这件事情呢？好啊，合作可以，但是你得听我的。都说了是合作，做呢当然是谁说的对听谁的。这么多衬衫也没有一件适合我的。老板，你新买的这些衬衫我一会儿给你送洗啊。